军直升机在乌军的刺针飞弹攻击下化为一团火球。俄罗斯南部最大炼油厂也遭乌军使用美制弹簧刀无人机炸毁。乌俄战争将届满周年之际，各界预估俄军可能发动新一波攻势，让乌克兰更加急迫，需要西方新一波援助为乌军补血。以战争爆发初期来说，面对武力和兵力都更具优势的俄军，乌军靠着自制与外援武器，让俄军无法一鼓作气拿下乌克兰全境。其中以美制的刺针飞弹、标枪飞弹与弹簧刀无人机成为乌军的不对称作战利器。另外还有乌克兰自制无人艇曾在2022年10月打击停泊在克里米亚的俄军黑海舰队，乌军靠着这些屡次重创俄军的各种重量级武器。之后美国又支援 M拐拐拐榴弹炮以及海马斯多管火箭等，法国也提供凯撒自走炮，欧美援助不止一波接一波，也一次比一次加码。到了2023年1月，德国和美国先后宣布援助乌克兰火力强大的豹二与 M1A2 战车，其他欧美国家也跟进，再加上新一波弹药援助的承诺，让试图反攻的乌克兰信心大增。Від мого візиту у Вашингтон в грудні вже створена танкова коаліція для України, вже знімається табу щодо постачання далекобійних ракет, вже є нові здобутки в посиленні нашої артилерії і вже світ почув, наскільки необхідним для загальносвітової безпеки є створення авіаційної коаліції для України. 但为了让乌军如虎添翼，乌克兰近期在各种国际场合持续向欧美争取提供战机。That's I continue to discuss it with my partners, my colleagues, ministers of defense.I'm a little bit joking that in my wish list to Santa. 乌克兰空军至今仍使用前苏联制米格29战机。在乌俄战争第一年，部分东欧国家如斯洛伐克就表态愿意将退役的米格29转让给乌克兰。Mi už tie prístroje, mi už tie stroje jednoducho nedokážeme využiť. Tak ich dajme tam, kde môžu zachraňovať ľudské životy.啊，我们再多赚点钱呢。但就怕米格29可能敌不过苏凯35等俄国新机种，乌克兰放眼欧美先进战机，其中第一选项就是美国的 F16 战机。虽然美国总统拜登曾表态不会提供乌克兰 F16， 乌克兰方面仍持续游说，希望让拜登改变心意。而乌克兰的邻国波兰则和拜登态度相反，宣布要移交一批 F16 给乌克兰。法国和荷兰日前举行双边峰会后，也不排除提供乌克兰战机的可能，但法国总统马克宏强调，乌克兰要保证不让冲突升级，不能以击中俄国领土为目的，也反映欧美对提供战机给乌克兰始终态度保留的原因。面对可能到来的春季攻势，乌克兰争取到的新武器对未来一年战局的影响也广受国际关注。华视新闻陈刚、梁淑文专题报道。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